福大吉，顺风顺水。嘿，各位，欢迎收看今天的小麦开箱器，我是你们的老朋友小麦。今天呢，要帮大家开箱一个超级大的礼物。今天小麦呢就会带大家一起来打卡一下我们这个最新的位于番禺万博的未来服务中心。那第一个呢，要带大家打卡的就是我身后的这个，他们算是一个维修中心这个地方非常特别的地方就是呢，未来把这个所谓的服务中心做成像全功能的。身后这个很大面积的厂房呢，是他们专门用来维修我们的未来车辆的基本上呢，可以看到它这里面有非常多的工位，来带大家走一圈。这边呢都是属于他们的这个机电工位可以把车抬起来去检查这个车的底盘。好，这边呢也是一个机电工位。可以感受到呢，这边非常舒服的一点就是很敞亮，有没有发现这边呢是钣金的工位在这个地方，这边呢是拆解工位把我们的车拆开来。然后身后的这个车间基本上就逛完了属于算是未来车辆维修的这么一个地方。好，说到服务中心，还有另外一个地方呢，就是交付中心未来在这边呢有2栋楼，一个是我右手边的这个，算是维修的地方维修配件都可以在里面去做到。如果你车有什么损坏的地方呢，可以直接来这里就可以去做维修。身后这个呢就是他们的算是交付中心走到里面呢，这边是他们的一个前台，然后左手边呢可以看到一台星巴。我身后这些呢就是等待被交付的车辆，对吧？现在看来都是 EC6、ES6、ES8，但我相信明年的这个时候呢，这个停车间里面肯定基本上很多都是 ET5，要么 ET7。我很期待那个时候呢，可以当一个交付志愿者以前我也当过交付志愿者是交付 EC6 跟 ES6 为主目前来说，这个交付中心里面的面积还挺大的。OK， 现在呢，我们就上2楼看看。其实我觉得交付中心的2楼有点像小牛屋，有牛屋的感觉，然后装饰的还挺好的。如果你是未来车主的话，一定知道我们的积分，对吧？我们在2楼可以用积分呢去换点喝的、吃的。然后现在呢就在交付中心的2楼非常的舒服。这上面呢很多座位可以让你去这里休息甚至于他们有个多功能厅，可以给你去做一个简单的办公这也有一些咖啡可以喝，所以说我觉得它新建这2栋呢非常有意思。这个交付中心现在做的很像一个小牛屋基本上很多的功能配置都已经做好了。然后在维修车间的旁边呢，就是有一座未来的2代换电站，这个地方呢可以提车、可以修车、可以换电补能，所以说呢是全功能性的。今天帮大家开箱了这个，真的是新的。今天刚开始所以还是很开心呢，可以带大家来感受一下。今天呢也是2021年最后一天，所以小麦呢祝大家2022年一切顺利，我们一起家电不断前行好，喜欢今天这个视频的话呢，记得1键3连我们下个视频再见 ，See ya。